被我耍的团团转。于是，现在你是 CEO 了，是他们的上司，说两句呗，表个态。果然，果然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喂，<然>我再忍忍吧。<然> 于是，当然，你确认没有什么要说的。 How to know where to go Chase the rainbows of glow Oh it just gold, buried snow that's upon my window. Wow. 吗帮我看下电话，谁啊？佳玉<一>，消息、嗯、传得够快的。 丁丁那个性格你知道的，第一时间肯定会告诉所有人。于是，我最信任的人，我那么相信他，他现在给我这是什么结果？他给了我一个什么答案？我我这差太远了，我真是。当然，我不想你有这么消极的想法。 我走了，我被扫地出门了也是好事。那丁丁看我走了之后，对你们就不会那么苛刻了。那我怎么办啊？你舍得把我一个人留在公司吗？你那么棒，肯定没事啊。不说了。 你到家跟他们说一声，别给我打电话了，我没事。知道了。